官员李双刚正在和情妇梅梅纵情交欢，缠绵过后，李双刚点起一根事后烟，说今后不能经常见面，最近中央查得严，身边的贪官都接连落马，他也必须谨慎行事。梅梅闻言发出了不满的娇嗔。李双刚整理好衣服，准备打道回府，全然没想到一场飞来横祸即将降临在他的头上。在打开衣柜的一瞬间，梅梅突然爆发出惊恐的尖叫声，并飞也似的躲到李双刚背后。一个蒙面男子竟从衣柜里走出，他手拿砍刀，勒令两人将身上的财物尽数交出。李双刚和梅梅不敢反抗，只能照做。在拿走了所有值钱的东西后，歹徒又让两人脱下衣服，这让李双刚十分不解，对方看上去只是来劫财的，脱光他的衣服又是为了哪般？没想到歹徒竟拿起手机，欲要拍下两人的不雅照片和视频。李双刚勃然大怒，警告歹徒自己也是个有头有脸的人物，得罪了他绝对没有好下场。不料歹徒根本不吃这一套，他早就看出李双刚有一定的身份和地位，于是便反过来威胁李双刚乖乖听话，否则就把拍下的激情照片和视频传到网上去。李双刚无可奈何，只能任由闪光灯扫射着两人赤裸的身躯。此时的李双刚万万想不到，他的仕途和命运将因为这个突然闯入的窃贼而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。歹徒名叫阿明，是个惯偷，这次抢到一条大鱼，他以为要发达了，可结果一番清点下来，却发现这条大鱼的行头竟然都是假货。气不过的阿明顿时心生一计，他立刻拨打了李双刚的电话。听着阿明吊儿郎当的语气，李双刚知道对方没憋好屁，但有把柄在他人手上，李双刚只能忍气吞声，约阿明早出来，有什么话当面说清楚。说完就挂断了电话。次日上午，阿明来到约定的地点，李双刚以为阿明是想再向他勒索一笔钱，但阿明接下来的话却大大出乎了他的意料。阿明称自己当了几十年的小偷，虽然手艺还算不错，但干这行的都是朝不保夕，有了上顿没下顿，还要面临被送进监狱的风险。渐渐的，他厌倦了这样的生活，希望能从李双刚手上得到一份安稳的工作，别的工作他都不会做。思来想去之下，只有当李双刚的司机才是最佳选择，这样他也能天天跟着李双刚，避免再次走上歪路。李双刚闻言，当即斥责阿明根本是异想天开，他绝不可能让一个小偷来当自己的司机。李双刚的不屑让阿明很是恼火。阿明自知自己只是个偷鸡摸狗的小贼，可他通过调查却发现，李双刚却是个草菅人命的大盗。他经手的豆腐渣工程，不知道断送了多少人的生命和家庭，更不要提那些贪污受贿的勾当。李双刚口口声声骂阿明是个人渣，殊不知在李双刚面前，阿明根本是小巫见大巫。李双刚闻言顿时哑口无言。阿明见状便转变语气，说只要他能当上司机，就不会举报李双刚的种种恶行，可谓是一举两得。据阿明所知，公司的门卫和采购都是李双刚的亲戚，就连食堂里洗碗的大婶都是李双刚安排进来的。现在安排一个司机还不就是一句话的事？然而李双刚仍是连连摇头，称自己就是个打工的，没这么大的权利。阿明闻言很快失去了耐心，他打算打电话让朋友把艳照和视频发到网上去，看看这个自称小人物的李双刚会激起怎样的水花。李双刚这才慌了手脚，让阿明给自己一点时间考虑。阿明欣然同意，并劝李双刚不要耍花招。这次见面之前，他已经做足了功课，详细调查了李双刚的履历背景和个人信息。看着阿明拿出来的资料，李双刚是怒火中烧，可却无可奈何。第二天，阿明便接到李双刚的电话，让他3天以后去报到。就这样，阿明如愿成为了李双刚的司机。他本以为自己即将迎来人生的转折，却没想到这份工作竟危机四伏。这天，李双刚的合作对象王总请阿明到公司喝茶，一番客套的寒暄后，王总表明自己有事相求于李双刚。在他看来，能给李双刚开车的绝对不是外人，由阿明来当这个传话筒是再合适不过了。李双刚最近有个大项目要外包，王总看中了这个香饽饽，于是便承诺阿明如果能帮忙说服李双刚，就分给他5个点作为回扣。阿明闻言瞬间动心了，几千万的工程，5个点的回扣，那可是高达几百万，这是他偷一辈子也偷不到的数额。王总紧跟着就拿出一支玉镯，希望他能够笑纳。
阿明行走江湖几十年，一眼就看出这是个高档货。随后王总又拿出了一个更大的盒子，这是送给李双刚本人的礼物。阿明本以为这回捞到了大好处，然而事情的发展却完全出乎了他的预料。当阿明将王总送的东西交给李双刚后，李双刚却面露不悦，斥责阿明只是个司机，老老实实把车开好就行了，插手其他的事属于越界行为。况且阿明的一举一动也代表了李双刚的形象，自作主张收别人礼物有可能会招来不必要的麻烦。阿明气不过，正打算把礼物送还回去，李双刚却又赶忙将其拦下。送到眼前的礼物岂有不收之理？他叮嘱阿明以后不要随便收别人的东西，也不要随便答应帮别人办事。不料阿明却有恃无恐地辩解了起来，说这回是王总主动找他，还一直用好言相求，弄得他都没法拒绝。李双刚整天总说有权不用过期作废，自己身为司机也想沾点李双刚的光，喝点汤。在阿明看来，李双刚恶贯满盈，如果有一天被拉下马，自己肯定也要跟着遭殃。因此他要趁着李双刚还在职的时候，能捞多少捞多少。而且王总为人大方，不如就顺水推舟收下这份人情，把这次的工程交给他负责，保准能拿到不少回扣。李双刚对阿明的口无遮拦大为恼火，手臂一横，将阿明赶出了办公室。此事过后，李双刚开始提防着阿明，很多重要的场合都不让他参加，甚至不坐阿明开的车去办事。可即便如此，求阿明办事的人还是越来越多。阿明也靠着职务之便从中得到了不少好处。然而一个意外的发生，却在潜移默化中改变着阿明的想法。这天，阿明再次向王总询问工程的相关事宜。王总称工程是包给外面的工程队做的，自己做的话成本太高了。阿明担心这样做的话，工程的质量没有保障。可王总却是满不在乎，只要有钱赚，没人会理会工程质量如何。说罢，他还给阿明看了一则新闻，上面写着一对核桃拍出了500万的天价，而这2个核桃正是王总上次送给李双刚的礼物，目前就在王总的手中。阿明将2个核桃翻来覆去，也没发现有什么特别之处。王总饱含深意地说道，在一般人手里，这就是2个再普通不过的核桃，但到了李双刚的手里，那就成了价值连城的宝贝了。阿明闻言顿时恍然大悟，王总是先把核桃送给李双刚，随后再花钱将其买回。买核桃只是表象，王总真正买到的是工程合同。李双刚已经同意将工程交由王总负责，明天就签合同，只要资金到账，阿明立刻就能拿到5个点的回扣。阿明顿时狂喜不已。可就当几人以为一切天衣无缝之时，变故发生了。当晚，阿明做了一个噩梦，梦中他看到了幼年丧生的弟弟，弟弟站在废墟之中，张开布满血污的手向阿明呼救。阿明想要抓住弟弟，却一个踉跄回到了现实。而这个噩梦只是个开始，之后阿明甚至在大白天看到了弟弟的幻影。弟弟用哀怨的眼神盯着阿明，问他是否还记得自己是怎么死的。阿明心头的伤疤被再度揭开，当年兄弟俩所就读的学校，由于质量问题而发生了坍塌，全班20多名学生无一生还。要不是那天刚好逃学在外，阿明也早已葬身于教室的天花板之下。是豆腐渣工程害得兄弟俩天人永隔，而如今哥哥却被金钱蒙蔽了双眼，和这些始作俑者同流合污。弟弟的幻影消失后，阿明流下了愧疚的泪水。紧接着，他做出了一个出乎所有人意料的决定。阿明竟将李双刚的艳照和视频制成了一张光盘。他长叹一口气，自从当上李双刚的司机后，他尝到了被人奉承的甜头，还拿到了数百万的工程回扣。这些何尝不是阿明梦寐以求的东西？但他的良心告诉他，一旦收下这些钱，那弟弟的灵魂将永远不会原谅他。村里的豆腐渣学校已经害死了许多孩子，他不想让这些禽兽再夺去更多年幼的生命，而手中的光盘就是他最大的武器。不久以后，李双刚被双规的消息传遍了网络，市民们议论纷纷。李双刚曾被评为优秀党员和全省劳模，没想到背地里竟贪污了数亿的资产，光是情妇就包养了4个。将李双刚拉下马后，阿明决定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于是他毅然决然地向警方自首。在服刑期间，由于阿明表现良好，获得了提前释放的机会。
出狱后，警方看中了阿明高超的开锁技巧，于是便将他介绍到某公司从事保险柜的研究工作。阿明十分感激，他现在最大的心愿就是设计出防盗性能更好的保险箱，尽自己的一分薄力，造福社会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欢迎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